大里区永隆国小创校25周年校庆，校方举办一系列动态静态活动。最近就邀请艺术家汤美玲带来粘土和皮雕展，以及陈韵如女士油画展，规划美丽蕴藏别具一丝美展。现场也结合小朋友曾经在各项美术比赛当中得奖的创作，希望借此熏陶培育孩子们的美感能力。小朋友带来合唱表演，为现场增添了一文气息，也为美丽蕴藏别具一丝的美展揭开序幕。学校趁着25周年校庆的机会，邀请到艺术家汤美玲与陈韵如前来展出。我是以大自然的取材的作品为主，那主要呢，就是因为大自然它无声，但是它却用各种色彩，然后在我们的日常生活里有各种的表现，例如春天就有漂亮的花朵的颜色啊，秋天就有那个秋叶特别的漂亮这样子。带来的作品也有包括一些除了艺术创作以外，也有包括一些那个小朋友的一些可爱的东西啊。那皮雕的部分就是大部分是比较早期的东西，因为那个比较属于高难度的，比较不适合小朋友。学校表示，汤美玲女士从事艺术创作有近30年，这次带来细致雕琢的皮革创作与栩栩如生的粘土作品，而陈韵如则是喜爱将自然景物呈现在油画。另外，学校也安排曾经参加各项美术比赛当中获得佳绩的小朋友作品参与展出，跟艺术家一同交流。因为我喜欢蝴蝶，3、2，觉得很有趣。我从里面学到了如何控制笔法，然后调整墨量，也可以改变它的形式。透过不同的书写方式，我可以学习到如何表达字的形态。透过美展熏陶，师生都能感受到美感力，而且从中也能探索美丽的事物，对感受力、观察力都能够渐渐提升。记者赖秋峰台中采访到。